碟仙，碟仙，请问你是怎么死的？哎，这个不能问。就是你这辈子的成绩单，白色是阴德，黑色就是业障，使人幸福，阴德增加。欢迎来到月老这个大家庭，每绑一条红线都需要两个月老的同意，不管是一男一女，还是两男两女，甚至是排气管，我只要绑上红线，他们就会谈恋爱。我是被雷打死的吗？我什么都不记得，有没有感觉？有没有 feel？ 你感觉到了吗？我感觉到了，骑跑马灯啊，最后一。失效了，你不准跟着我，不准乱讲奇怪的话。我从小学五年级都天天拜了她嫁给我，哎，然后你们就在一起了。你那是我的错，站起来，给我站起来！忏悔，放下，入灰，我是阎罗王，哪能骗过你？30岁的时候，你没有人要，你就嫁给我。我会改掉他的。你就是我的嘛。谢谢你一直陪着我。